衣服，你再拿出衣服我就打你。雨衣，哎呦我，还是穿的。你再拿出个衣服来看看。还有衣服，内裤。拿出来展示一下。内裤有颜色。你先看什么色的，你先看一眼，偷偷看一眼什么。我找一眼，别动。我能展示吗？我看一下。那是那款带蕾丝边的那个吗？我有带蕾丝边的。你没有带蕾丝边，但是有带边。极限挑战，挑战进口无极限。用手机天猫扫东方卫视台标，海外同价购奶粉，海外直达爆冠全赔，与亿万网友一起买空全球进口奶粉，买进口上天猫国际就够了。你没有带蕾丝边，但是有带边边的。哎呦，瓶子呀！哎呦，哇，这一看年轻人的气息啊！你还闻出气息来？好，还有吗？好，检查完了。哎，你这袜子有多少双啊？好多双，带袜子好不好？可以，袜子，带包袜子。你包吧，一个啊。两样了，内裤不要了，内裤算了。内裤我自己的我就带走吧，没用，因为它没洗的这个。没。你是谁洗？你能不能为大家想想？你就为你的内裤想想。我烧就行了。纸其实有用的，烧点万一取没有，不是里面酒精。你傻子了，这是？你要不你带个雨衣？来山上养了一只鹅，你知道？哎，你上了发条了你。没有呀。哦，玩去喽。